去寻找前方的自己，这旅途充满了惊喜，去体会每一个刹那，盔甲来自铁道，擦上闪烁火花，挥洒梦想不再害怕，听见心跳是对自己的对话，将一切磕磕绊绊跌跌撞撞笑和泪都早已接纳，哎，把所有最后做的真的全都卸下，去寻找前